同台为我传情赴天呢。你与同手似雪之前，你同是佛祖宇宙本是其实，你同繁华龙火火火火火火。流量时代变化快，快速更新和换代，如果热度一不在，马上就会被覆盖。却有这样一明星，总被观众牵挂中，观众非常的怀念，盼望舞台再出现。生就一个笑星脸，连登11次春晚，22年中消失，世间冷暖都自知。这个时代的另类，世态炎凉的滋味。此人名叫陈佩斯，本期节目也开始。生于吉林的长春，一路坎坷到如今。父亲是个好演员，从小身教和言传，从小言传和身教带他走上喜剧道。佩斯成长经历路，听我给您来讲述。天生淘气爱耍玩，也让老师很为难。课间顽皮爱打闹，总被父亲来管教。没有少挨父亲打，如今想来很尴尬。压过箱，插过队，建设兵团遭过罪，考入81制片厂，演艺生涯有影响。首次父子来合作拍摄电影，笑点多，挑着一家子电影，显露孝行的身影，显露孝行的潜力，总有一天无人机。有幸认识朱时茂，全国观众都知道，首登春晚吃面条，小品鼻祖很亲潮，春晚一夜都成名，比他父亲还要红，喜剧天赋也迸发，成为表演艺术家。表演小品羊肉串，魔性声音来呈现，主角配角演技高，外戴帽子把枪掏，连登11届春晚喜剧之王来加冕，中国喜剧界标杆，收视保障肩上担。小品艺术有成就，表演功底很深厚，影视公司来创办，优秀影视来展现。主演父子老爷吃，编外丈夫也火热，太后吉祥影视剧家喻户晓的传奇。表演王爷一有差，从此舞台都离开，结束春晚表演路，舞台消失有内幕，究竟得罪哪一位，常是英雄来落泪。娱乐圈里的都是敢与权贵打官司，哪怕再难登舞台也要大声说出来，对待错误的事情坚决不惯坏毛病，敢想敢做敢发声，做人铁骨和铮铮。离开春晚的舞台，各种打击接踵来，影视公司也倒闭，承包荒山去种地，沉淀积蓄了力量，释放更大的光芒。话剧表演很火爆，增添很多的笑料，自导自演电视剧也被观众记心里。如今儿子也长大，表演大旗来扛下，老子英雄二好汉，祈福愿望来实现。佩斯一身的傲骨，祝愿阖家都幸福，那个都幸福。对来年三四在国内唱绝，和牧羊写一首浪费电工艺之歌，偶然在电视上看到了苦花组合，为他们量身制作月亮之上花遍全国，听歌曲的走火，孔雀与苦花签约，苦火死不活，欲改名凤凰传说，因苦爱文传奇被别人一语打破，改名成凤凰传奇后在央视情歌赛上一战可后，引领花台紧张，被评上第三等奖。故事有俗话说，是镜子总会发光，在星光大道上再度唱月亮之上，荣获的年度亚军冲进乐坛势不可挡，身躯挂民族风，有时间以后再讲，在成团10周年首先把祝福送上，我们到第2期又要把什么来讲，请大家拭目以待，感谢关注爱歌社团，蓄势长谈。